袁彪急，周瑜也能把诸葛亮气死。九州节手游颠覆历史结局，大开脑洞。相信喜欢看三国的历史迷都知道，在那一个天下动荡的时代里，诸葛亮的上知天文下知地理，让当时他的敌人对他都畏惧三分。但是提到诸葛亮，这一次就不得不说说周瑜这一位江东谋士。我们对他的了解，应该最容易记住的就是诸葛亮三气他，让他仰天长啸，发出既生瑜何生亮的临终遗言。其实胜败乃兵家常事，特别是谋士之间的博弈更是胜败多变。接连三计，计计诛心，在诸葛亮与周瑜之间最为知名的，也就是三气中的三场博弈。从第一次的诸葛亮借刀杀人，趁机夺取南郡，再到识破周瑜计谋，使得其获得裴夫人又折兵的失败，再到最后诸葛亮献计借荆州，连着三次被诸葛亮打败的周瑜被活活气得从马上跌落，最后就伤复发而亡。很多热爱三国的朋友都在想，倘若周瑜能够起量再大上一些，那么诸葛亮就不一定赢得了他。就像司马懿一般，即使能感觉出是空城计，但是他还是没有去尝试，他无畏别人看到他畏惧诸葛亮的一面，这样方才使诸葛亮多次想杀他却未能成功。但是历史已经过去了，我们无法改变历史，战斗重来，胜败皆为未知。孔明与公瑾如果能再较量一番，胜败又会是谁呢？这个在现实中是不可能出现了，但是在一款叫九州节的手游中，给了一个让历史再现的机会。在九州节手游的背景中，就是包含了整个三国时期的典型战役，以及三国中出现的众多名将毛臣。你可以挑选出合适的武将毛臣去为你战。如果在九州节手游中，你的周瑜如果碰到别人的诸葛亮，你会怎么做呢？结果是历史重演，还是你将颠覆历史，在全新的九州大陆上上演一出公瑾三气孔明呢？展开全文幕府 VS 三国，逐鹿九州大陆脑洞大开的九州节手游，不仅仅能让你有机会颠覆历史，还能让你感受到跨时空的历史碰撞。在九州节的背景之中，不仅只有三国一个，更是融合了幕府战国时期的历史背景，德川家康等战国枭雄也会出现在九州大陆之上，注定会让这一次的战斗更加激烈。这一次是历史重演还是颠覆结局，全在你的运筹帷幄之中。九州节手游已经在全平台公测，来下载感受一下九州大陆的乱世风云吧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